我尽情的跳跳舞，我尽情的跳跳舞，痛快的。我尽情的跳跳舞，我尽情的跳跳舞，我尽情的跳跳舞，痛快的。我尽情的跳跳舞，他尽情的跳跳舞，他尽情的跳跳舞，痛快的。全世界的女孩听好了，优质国王朱莉安要告诉你们，我最爱美女全身性感摇摆。如果你要摇摆，就要扭得美丽、性感又摇，好不好？这是哪门子表演啊？我看到他们总共违反了26条卫生法规，我爱死圣地牙哥了，这里好自由奔放啊！27条了。妹妹，身材一级棒，身材一级棒，身材一级棒，妹妹漂亮可爱，我们应该买爆米花才对。等一下，爱丽丝呢？爱丽丝去哪了？她刚还在我们后面，她不是在我们后面吗？我不知道啦，不过他错过春天呐喊真可惜。